哦，黑洞洞在，这哪儿的现在这个样子啊？再往前推，往前推，对，往前推。我想雨天气变了，我他妈的真的。哎呦，我是第一次看见这个东西啊！这是云啊是啥呀？不是云吧？云的话就这样。那他们见过这个地方，我还是想开的。厉害了，大了，现在撑不下了这个里面，我。电池车了。